小区吧，一开始来入住我就来了。一开始来入住的时候，就为了房子没有延期交工，我们找到政府有关部门，房子可算交了。这个房子造成今天拖延工期、迟迟交工，原因在哪儿呢？在于正在施工过程中，政府通知2期、3期不让建了。这时候呢，银行的资金、朋友的资金，什么资金都抽回去了，都不到，造成资金链断裂，所以造成拖延1年多交工。交工了以后，目前我们来住了，现在发现什么问题呢？电、水经常出现问题。等到外线引进来以后，才知道小区的电没有经过验收。我就不知道没有经过验收，那么怎么发的入户通知？是把我们老百姓的生命安全放在哪儿去了？可能你们当时就是说他延期，拖延一个交房嘛，可能在你们催促之下，然后就交了房。但是有个原则，工程不合格绝对不能交房。现在哪个部门批的，那哪部门来负责。那么这个零电呢，可能对你们的日常生活是带来了一个经常停电，大年30还停呢，就这么事儿。来了不少启动的电业部门来了以后说，这个小区的电没验收，我们不负责，所以就造成今天临电3年多的时间了，临电没人解决。小区配套的问题，当时没有那个公园，我们小区，我们这些人都不会买这个房子的。据说现在公园有一些领导说呢，卖给个人了。我不知道哪个领导有多大权力能把公园卖给个人。现在公园给我们害死了，不让我们进。那开发商应该说，这个整个规划应该是有报批的呀。对呀，有报批的。这个事情应该是在规划里头都有。为什么能卖公园能卖给个人了？这个事情我感觉到，我们活动场所都没有。有这么大公园，实际上就涉及到你的物业费上去了，还涉及到你的房价上去了。对呀，物业费2块7，2元7，这都不低的物业费。再一个吧，既然说了，我就说到底。一开始政府2、3期不让建的时候，你就应该知道开发商的资金链要断裂，你就得有解决问题的办法。而且在这个期间，国瑞为了承担政府的困难，把那个启动的大酒店要求他们买去，花了6个亿，这不就资金都挪走了吗？国瑞有钱吗？有多少能力能替你政府承担困难呢？现在酒店在那儿，大家都知道，如果没那个酒店6个亿，是不是投入到我们工程上，不会造成今天的局面吗？应该引起市政府的重视，主管部门都在干什么？如果现在想解决这个问题呢，有2条路：一，由政府催促开发商来维修；第二，如果不修的话，可以动用质保金。质保金按国家规定应该收到市里5%，我不知道市里收没收。据听说没收质保金，那这个监管部门干什么了？质保金是硬性规定的，国家规定的，国家规定的，他没收，没有钱。所以说，在这段时间里头呢，如果要是没有维修，开发商不来维修的话，你政府有权利动用质保金来进行维修。所以说这些事情都监管不到位，政府也没人过问。我们一番周折，找了将近2年多3年，天天都在这找。那你找这个当地的呀？找这里头，天天这里头给我们搪塞我们呢，就是不作为。我认为他们做不了事情，谁也不敢来承担任何责任。所以说现在的小区这个困难呢，就要求政府有关部门，谁答应的，当时怎么通过的、验收的，怎么发的入户许可，这个事情你要追究责任。如果政府的责任，那么政府赶紧挽回措施，挽回的这个局面。这人来过年了，有很多人来高兴来过年来了，结果大年30、初1就跑了，对，因为老停电，初3又停了，这就是我们现在小区电的情况。当时说那个外线说容量不行，说是开发商不交钱，后来开发商把钱呢交给上海那个电业部门了，因为原来管的是归上海管。现在呢又交到启东了，说启东说那你这钱不给我，我就不给你来修。
结果呢，后来找来找去以后，电业部门是一家，最后就认了，就外线给进来了。现在外线已经接到我们楼边上了，就是搭不上头。为什么？小区里头没验收，要验收，据听说得1600万。那么你这个验收部门当时你验收啥了？为什么给我们老百姓骗来住啊？这不都政府部门的事情吗？